这是2颗神奇的痣，它可以转变他人的性格。自从胖虎用了它，竟觉得最美的爱情就是兄弟情。这一切还要从一场13-1的败局说起。胖虎举着大棒就要锤到众人痛不生育，可虎妈给他报了补习班，于是他决定暂时让众人多活2小时。可2小时后的结果估计就3个字：死的不能再死。于是大雄找到蓝胖子借道具狗命，蓝胖子拿出性格转换痣，粘上红痣的人的性格就会转移到粘上黑痣的人的身上。比如将大雄的性格转移给蓝胖子，那250斤的胖子就有了睡成500斤的梦想。大雄拿着2颗痣上了街，决定给胖虎贴上黑痣，再找个老实人贴上红痣。于是他让小夫搞定胖虎，自己则负责寻找老实人。在街道的拐角，大雄遇到了没穿裙子，他有着很强的情绪管理，无论是遇到美食还是公布成绩，都能稳如泰山。就在大雄想出手时，裙子一个转身，就把大雄拍晕在地，裙子惭愧地落下了悔恨的泪水。这性格不正是大雄要找的老实人吗？大雄贴上黑痣，结果下一秒剧情迎来了大反转。裙子掏出 6GARD 的化妆水，警告大雄不配触摸自己吹弹可破的肌肤。大雄定睛一看，找到了问题的所在，原来是痣的颜色弄错了。刚才裙子的那副嘴脸，完全是遗传了小夫的尖酸刻薄。大雄重新找到裙子，以脸上有灰为由，将红痣重新粘在了裙子脸上。此时的时间已到了2小时后，大雄因为迟到，差点被胖虎提前1包送走。小夫以不敢动为由，将黑痣物归原主。胖虎挥着大棒问谁最抗揍。俗话说出门在外皆兄弟，小伙伴们互相谦让的精神甚是感人。可我不入地狱谁入地狱？大雄勇敢站出，要当第一个挨揍之人。胖虎用最温柔的表情呼唤大雄，来呀来呀！想让大雄不讲武德，看飞碟。随后飞身跃起，将黑痣牢牢地粘在了胖虎脸上。胖虎迈着内八字，表示人家怕了。小伙伴们仿佛看到了神经病，小夫这人真能处。看着胖虎从哥斯拉变成海绵宝宝，从不放过任何怼人机会的他，选择跟胖虎正面刚，就把胖虎给说哭了。胖虎下跪道歉，一气呵成。大雄此时再送上最温柔的鼓励，这场胖虎单方面的屠杀不就化解了吗？但如果不出意外的话，要出意外了。裙子注意到了脸上的红痣，随手一弹，好巧不巧落到了炸毛猫脸上。大雄正对胖虎使用着魔头杀，岂料下一秒1下2下3、4下5下6下7、8下，小伙伴们嗷的一嗓子作鸟兽散。胖虎只好将注意力转移到罪魁祸首身上。听说胖虎的性格变成了猫，而且还是一只无时无刻都在炸毛的猫。3人决定分头行动，大雄2人负责从胖虎脸上取痣，蓝胖子则负责打听炸毛野猫的下落。殊不知胖虎此时盯上了静香，手中的鸟。胖虎虽然是最强战力，可以敌不过有暗器的静香。胖虎虽然死透透了，但依然诈尸追起了静香。关键时刻，小夫用一根逗猫棒成功救下了静香，可惜小不过3秒，胖虎一个飞扑放倒小夫后又消失在了人前。与此同时，野猫跑到胖虎家里偷鱼，等蓝胖子找到野猫，足足打了9981个回合后，才发现黑痣没了。而此时大雄2人的身后出现了一张圆润大嘴，所以等蓝胖子赶到时，就看到直的不能再直的胖虎竟然弯了。那么宝子们能猜到红痣现在粘在谁脸上吗？大雄一出手就是见证奇迹的时刻，只要卷起报纸再倒入水，你猜怎么着？漏水速度比尿床还快。原来电视上的魔术都是骗人的，都以为小夫要搞个魔术秀。死要面子的大雄想来个一鸣惊人，既然简单的不行，大雄决定来个高难度的。扣上纸箱，拿出40米长的大砍刀，就要表演锯子切人。反正出人命那是蓝胖子的命，吓得蓝胖子嗷的一声就逃了。蓝胖子后怕的像个250斤的胖子，可又不能放任大雄不管。大雄现在能拿得出手的也只有蒙眼甩飞刀了。可下一秒大雄飘了，每一次跟房间的亲密接触都让大雄痛不生育，伸着舌头飘到了幕后黑手面前。原来蓝胖子用了超能力帽，只要戴上它就会拥有3种超能力，第一个就是意念移物，第二个就是瞬间移动，第3个就是透视了。大雄瞪大小眼睛就要借，蓝胖子不答应，可大雄求人的粗暴手法谁能扛得住？大雄戴上帽子开启了修炼之路，来到厨房正好碰到老妈让大雄拿盐，这练手的机会不就来了吗？只要瞪大小眼睛，心中默念动起来便可。老妈这面菜都快糊了，可大雄还在憋大招，盐罐终于动了。随着大雄一声大喊，盐罐选择了自爆。就在大雄以为没事的时候，核能来袭，大雄继续加强练习，已经可以移动垫子了。蓝胖子决定加大重量，可大雄已经累成狗了，只想着去厕所休息休息。这正是练习瞬移的好机会，只要想象自己与厕所间有条绳索的联系，然后用力去拉，人就会瞬移到厕所。
在蓝胖子玩命的打气加油中，大雄是成功了，可瞬移的却是作变。世上无难事，只要肯放弃。但蓝胖子又拉着大雄练起了透视。大雄瞪大小眼睛，目视远方，看到了小夫在练魔术。再定睛一看，竟然发现了魔术的秘密。大雄迫不及待的要看媳妇儿，静香这次竟然出奇的没有在泡澡。至于胖虎呢，竟然是滑稽的肚皮舞。大雄这下放心了，这一比较，原来自己如此优秀。魔术秀的日子终于到了，还没开始，大雄就被群嘲。反正就这3个字，毫无期待。大雄当然不服气，可还没说完自己的超能力，人群就都散光了。还好有媳妇儿为他打气加油。小夫家的聚会必定豪华，可胖虎却怎么都吃不到。谁让他惹了大雄呢？但媳妇儿此时却心事重重，怕自己失败。大雄发动念力，让静香的球自己动了起来。这波连牛顿棺材板都压不住的表演，获得了一致好评。可小夫不服啊，毕竟今天自己才是主角呢。安雄嫌弃大雄的帽子太碍眼，大雄只好把它放一旁，却被怪盗小黑盯上。小夫刚拿出手绢，大雄就揭穿了小夫魔术的秘密。接下来的魔术，大雄也毫不留情的揭秘，胖虎也没能逃出大雄的魔咒。还没表演就被剧透，这下大雄成了众矢之的。本想好好的秀一手，可帽子却不翼而飞。蓝胖子赶忙出门寻找，可胖虎、小夫已经露出了吃人的表情。蓝胖子在街上竟然碰到了小鱼干成精，顺着线索找到了小黑。大雄刚想逃之夭夭，蓝胖子带回了帽子。大雄发动超能力，让小夫两人飘了，却被误认为是两人的表演。大雄决定用瞬移收官，如果不出意外的话，要出意外了。人是进去了，衣服却没跟上。那么小伙伴们都会变什么魔术？小伙伴们的城镇会下雪吗？因为小孩子最喜欢玩雪了，可蓝胖子却一脸愁容，因为家有一宝极度怕冷，就算老爸亲自上门请大雄出山玩雪，大雄也只是瞪大大眼睛。他也明白老爸苦口婆心的用意，机器呢不运作会生锈，人要是不运动呢，这个人也就废了。可大雄这么懂，为何还要当个死肥宅呢？这还得从惰性说起，毕竟不工作纯睡觉才是最香的。这时老妈一声怒吼，大雄起床出门一气呵成，可惜大雄脚下一滑，硬生生摔成了吉娃娃。这一伤，大雄就有了不出门的理由，可以名正言顺的家里蹲了。蓝胖子灵光一闪，就开始原地减肥，而且一跑就是上百圈。为何萌宠突然酷爱减肥？只见他拿出消除疲劳膏贴。大雄刚才受伤，脚上所贴的是消除疼痛的膏药，而蓝胖子这款是可以消除疲劳的，只需贴到后背，蓝胖子就仿佛体验了一次大保健，一口气又可以再跑100圈。再将膏药贴到大雄身上，刚才蓝胖子所经历的疲惫感就会偷偷的传给大雄，这正是大雄此时此刻最渴望的。毕竟运动后睡眠质量就会提高，大雄渴望更多的疲惫感。蓝胖子只好出门当个收集疲劳的打工喵，只为了拯救大雄缺乏运动的问题。可疲劳之人并非好找，但好在遇到了静香3人，正好刚滑完雪，疲劳感满格。蓝胖子给每人都来上一贴大保健，顿时疲劳感去无踪，又可以进行嗨了。蓝胖子也得到了疲劳贴，可返程的途中，蓝胖子一个脚滑，老爸直接被误伤，只好再次收集自己的疲劳。此时的大雄等得有些小期待，可疲劳贴上身却不见疗效，大雄现在还是个半残，蓝胖子只好继续当个打工喵。正巧碰到虎发2人在打火雷锋，被七大姑喊来当搬运工，胖虎还在发愁。蓝胖子的到来正好可以起了燃眉之急。可搬家这种体力活和运动的疲劳完全不同，但虎父2人仅仅用了一个眼神，蓝胖子就只能乖乖释放大宝剑，两人瞬间原地满血复活。但胖虎并未准备放猫走人，因为这个是个免费的回血包。可蓝胖子还是准备先给大雄看看效果。回去的路上，蓝胖子看到个周末还要上补习班的少年，正常小孩谁爱学习？为了拯救祖国的花朵，蓝胖子高刀并出。小孩子是轻松了，可疲劳却转移给了老妈，希望老妈可以因此理解孩子的不易。可这样一来，又得从头开始收集疲劳了。这次蓝胖子运气爆棚，竟遇到了马拉松比赛。30岁的孤寡老人已筋疲力尽，蓝胖子混入跑道，一发还我年轻贴，让老人重回20岁。功效这么棒，谁不想贴一下？蓝胖子直接被包围，1贴、2贴、3贴，99、81贴后，疲劳是收集完了，而且还有点超载。但蓝胖子丝毫不慌。回去的路上，蓝胖子膀胱一扫，就看到累成阿飘的虎父2人。蓝胖子还想打个哈哈，选择直接跑路。可累成狗的胖虎可不会轻易放猫走人，就算满格也只需一个眼神，蓝胖子就乖乖来了套大宝剑。再一看疲劳贴，青蛙都快升天了。岂料虎父2人不讲武德，因为蓝胖子的回血包来晚了。蓝胖子吊着一口气回到家，可大雄却嫌弃蓝胖子回来晚了，竟然大雄冷酷无情无理取闹，蓝胖子也只能六亲不认了。疲劳贴一上身，疲劳感直接实体化。晚饭时间唯独不见大雄身影，而下一秒
A 生狗的干饭人终于来了。那么小伙伴们做什么事情会让自己感觉到疲惫呢？在未来世界，竹子可以瞬间无限增长，明明可以用它来实现熊猫竹子自由，大熊却偏要用它给妹子千里外投食。最近老爸送了大熊一个吃素面的玩具，想让他吃饭有点仪式感，可一人一猫吃饭不香，大熊便想邀请妹子吃香香喝辣辣，可他刚一出门就被小夫送来致命暴击，因为高富帅吃素面不仅要有妹子相伴，还要竹筒放满整个庭院。看到这播报机把大熊打出内伤，觉得没钱就不配拥有妹子的想法，小多拉立马掏出自己的二手道具，要打得小夫哑口无言。只见大熊再次找到小夫正面刚，小多拉则在家中规划素面的行程，按下启动按钮后，竹子瞬间延伸万米，一口气送到了大熊面前。小夫整个人都惊呆了。只见小多拉放入素面，下一秒，大熊就在小夫家吃到了自家送来的口粮，吃完还不忘来个眼神杀，让高富帅明白自己才是那个穷人。打败小镇土豪的大熊信心爆棚，二话不说就约上了妹子。毕竟哪个妹子不喜欢会投食的男友呢？可小多拉放入素面后，来的却只有一滩泡面水。作为护食男主，大熊与小多拉二话不说就顺着竹筒寻找，发现问题出现在了胖虎家。毕竟谁能扛住送到嘴边的食物呢？大熊本想再做一餐送给妹子，可静香却要跟家人去旅游。正所谓留住女人就要先留住她的胃，于是大熊建议静香捧着碗旅游，反正素面早晚都会送过去。至于为何不用任意门，还不是因为大熊韩剧看多了要玩浪漫吗？再次煮好面后，大熊送走了为爱鼓掌的竹筒。可当小多拉确认静香的位置时，整个喵都惊呆了，因为此时的静香就像过期牛奶喝多了，捧着碗站在新干线的入口处。可就当竹筒逐渐靠近静香时，静汉跳出一位东北大妈跟竹筒干起了起来。静香只能眼睁睁看着车门关上，一时不知道手中的碗还要举到何时。但追妻长路漫漫，只要在下一站停车时送上素面，静香必定会感动，要原地领证。听闻此话，大熊就是一个好棒思密达。他们再次启动竹筒，而竹筒也在穿越城市森林后追上了静香的列车。看到大熊隔着车窗跟自己表白，静香简直感动极了。可就在两人要放入素面时，机器却给出了警报。两人火速用任意门前去查看，竟发现一群熊孩子在这占竹为王。为了躲避熊孩子，两人将竹子收回，可再次发射后，竟没开2度的收到了警报。而这次的故障相当奇葩，因为燕子把竹子当成了谈情说爱的恋爱角。作为单身汪的大熊高低是不能忍，二话不说就轰走了他们，只希望这次的竹筒会一发入魂。小多拉也递上新的酱汁让大熊送给静香，于是大熊便用任意门来到了车站。他穿过人山人海，终于见到了分别不到1小时的静香，而竹筒也恰到好处的及时赶到。可当小多拉放入素面，大熊却在即将成功时，一个举手欢呼，竟将酱汁送上了天。大熊被自己傻到开启了大嘴特效，而静香为了赶车再次离去，真是精神病人思路广，弱智儿童欢乐多。要不是小多拉及时喊醒他，告诉他还有最后一次机会，估计大熊就哭晕在车站了。而这次两人做了万全的准备，遇到路线上下雨，就在竹子上打伞。而大熊也再次拿着酱汁来到了终点站，岂料这次竟是小多拉拖了后腿。虽然大熊终于欧气上身，见到了静香，可随着竹筒而来的只有区区一根面条，因为大熊顽皮差了那么多次，家中也只剩下这一根面条了。然而静香却将这根面条评价为世间最美味的食物，或许这就是经历了9981难后爱的味道吧。如果家中太乱怎么办？不要怕，只要用了它，家中物品一目了然。那你还在等什么？快点赞关注，接着看。这个家太乱了，仓库门一开，老妈被压五指山；橱柜门一开，老爸也中招。吃喝玩乐我最嗨，老妈一开门，大熊又被当场送走。房间这么乱，是人住的吗？可大熊想乱中求安，但当着老妈说这话，大熊怀疑你是在自寻短见。蓝胖子劝大熊麻溜收拾，可大熊只想及时行乐，真是苦了短腿蓝胖了。到底何为干净利索的房间呢？这就得问问小夫了，因为他的房间空空如也，但这只是表象。橱柜中竟有另一番景象，因为最近流行断舍离，提倡新的不来旧的不去，多余的东西早扔了。大熊也想来波断舍离，可蓝胖子霸占了收纳用的橱柜，自己的窝被瞄上了。蓝胖子哪能忍，拿出整理展示屋，要帮大熊分类物品。首先写上大熊的房间，接着大脚一迈，猫竟然被房子吃了。没想到房间中别有洞天，房间中的物品被按了分类，不需要的东西就会一目了然，放到仪器推车里就 OK。首先来到了学具区，铅笔虽短但还能凑合用，橡皮虽多但多多益善。至于这满墙的0分试卷，这得扔啊。至于陈年老爸，大熊认为有味道才叫真男人。蓝胖子想扔掉小黄鸭，可大熊满眼都只有漫画，毕竟这可是自己的宝藏。可美中不足，有2本漫画被胖虎借走了，可胖虎怎会轻易认账？
大雄人狠话不多，直接进了胖虎的房间，满一房间全是胖虎的战利品。大雄还算走运，成功凑齐了漫画。忙了半天，大雄不仅没扔，还多了2本漫画。大雄决定还是先拿爸妈下手，这大雄的家都能开个超市了。蓝胖子推来小车，想让爸妈给大雄做个好榜样。老妈想扔老爸的短裤，可老爸想扔老妈的衣服，同款买3条，不是败家就是败家。但身体忽胖忽瘦不听话呀，所以3条都不能扔。琳琅满目的购物袋，那也是老妈撑场面的东西，老爸还敢藏私房钱，全部没收。至于家里的旧家电，却被老爸说成古董，以后会升值。而空酒瓶就更不能扔了，至少也能证明咱喝过1000元茅台。可家里多了宠物处就很奇怪了，看着如此勤奋的老鼠，蓝胖子整个猫都不好了。小夫也想拥有这道具，毕竟家里财大气粗，货太多。小夫的家超夸张，都能直接当百货商场开门营业了。小夫妈干劲十足，这些要扔，那些要扔，通通都扔。电视家具都不要，就连跑车也要扔，跟旧的东西说拜拜。大雄两人都看呆了，扔东西也会累。小夫妈决定今天先扔到这儿。等老妈来到大雄的房间，就看到了惊人的一幕。这真的是废品吗？当然不是，这是钱的味道。小夫爸回到家，还以为被打劫了，现在去找大雄要，还能要回来吗？